在世界文学版图上，中国其实只是一个小镇，只是一个小镇。那么很多事情其实都是，中国人往往一谈起来就说啊，中国怎么样，西方怎么样，似乎中国已经占了世界的一半。但我们现在在离开之后再看，中国只是世界上的一个国家而已。也许有其独特性，但哪个国家没有？世界上不只有两种食物，中餐和西餐，其实没有西餐这个词。对，最近这2天还在讨论这个没有事情， West Food 没有 West Food 这个词，没有这个词，没有这个东西。世界上不是只有2种医学，中医和西医。中国也不是世界文明的一半，它可能世界文明的一个重要的组成部分，但也只是一部分而已。我们很多人在中国的时候，我们想象中国事情就是最重要的。从世界角度看，我们现在在纽约，我们来看中国和看其他国家，就有很多事情都很重要。那其实我们出来之后，我们再回去看中国，我们会意识到2种想法可能都是不那么适宜的。一种觉得中国就是牛，我5000年文化啊，我们上下5000年，我们有孔子、老子、庄子啊，我们老庄孙子，这种的老庄孙子确实很了不起，但世界上也不只是孔子、老子、孟子，还有很多的大哲学家、大艺术家、大作家，也都很了不起。其实每一种语言都有它了不起的地方。另外一种想法，我们中国就是最悲惨，也不见得。对，也不见得。你看看现在的北韩，是的，70几年来啊，一直处在那种生活状况。我们从80年代到前些年到习近平上台以前，还有过稍微舒适一点的日子，北韩几乎都没有过。看看94年的卢旺达大屠杀，100多万人就被杀死了。中国也不见得最悲惨的，也不见得最独特的，也不见得是最好的，也许只是许多国家中的一个而已。对，因为你刚才这一说，我脑子里其实就有好多折射，包括我们都觉得挺可笑的，到最近还在越来越文化自信。中国就是好，中国人好像从来没有这个时刻，就是像现在这个，你要先把我爱国，好像要先把这件事情搁在前面才能做表达。可能2个方向的，你比如说，关于那种阿中哥哥式的自豪感，还有知黑。认为中国就应该被和平、被核弹炸平，这2个极端呢，其实你想想，其实他们是一类人，他们一个前提就是中国最独特。其实我现在看起来呢，我走了这么多国家，我发现每个民族的文学、每个民族的历史都有其了不起之处。我们要有平常心来看待自己的文化、自己的语言、自己的传统，而更重要的是，越是历史悠久的地方，大概像这样的包袱就越重。你比如说波斯、希腊、埃及，其实这种情况也并不是独中国为然。2017年我去诺贝尔纪念馆去看，在诺贝尔先生那个雕像前面，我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，他有很多的头衔，他第一个头衔叫世界公民，就是诺贝尔的第一个头衔是世界公民。但是对我们来讲，我们这些已经离开的。我们某种意义上像是黑客帝国中的火车人，我们是连接2个世界的。对，我们在穿越，对，有幸穿。对，我们是连接2个世界的，我们是火车人中间的这些人。那这个意义上呢，也就是我们未来呢可能有更广阔的世界。对我来讲呢，就是要做世界公民。